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来欢迎大家来收看今天的节目哈。人生实在有够苦，有一种苦，让人会苦较会伤心，迄个叫做人情的冷暖。啥物叫做人情的冷暖？就是讲这个世间，当你若成功的时阵，大家总话来；当你失志的时阵，无人要插你。一只狗佫较不如啊！一只狗咧吠的时阵，佫会较看一下。当人生失意的时阵，你会感觉讲家己真正一点仔价值都无，敢若亲像过期的鸟鼠，大家化怕人情的冷暖。我想这是人生足大伤苦，因为足侪朋友拢捌经历过人生对真成功啊，呾跌落来。成功的时阵，人大家拢活来要甲你借钱。你若跌落去一工，人看到你的时，你就敢看到鬼同款，走哪里飞嘞？吼、哦，紧嘞紧嘞，今日要过来借钱啊！当年你要来甲我借钱的时，你摆出来迄种个面色，甲即马惊我甲你借钱，你嘛捌共借过钱吧？无需要看到我甲当作鬼吧？但是这个社会，人性。都是真的很实，虽然做人的世间哦，真正看较开咧。你必须要接受人性这个可怕。当然啦、啊，上好咱家己卖拄到种代志啦。你若捌经历过人情的冷暖，我相信你对人生吼会加加失望。为什么讲安尼呢？因为咱咧做电视节目，啊，虽然讲。咱 GTV 不是主流的媒体，甲人咧抢这个收视率，但是加减，因为做这行，加减拢会熟悉这个做电视的人，身躯边当然会熟悉一个朋友，甲演艺界拢有接触，所以会了解有些艺人的痛苦。当伊咧红的时阵，红到出去外面，大家拢讲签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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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红到真正吼，伊连咧食一顿饭都袂安静，太红了。刚才你像王建民这种红法，唔敢出门，规天关在门，打电话叫披萨来吃，对不？出门了签名，签我就要登记啊。但是呢，有朝一日啦，等下有一日啦，你无红的时阵呐，你行咧街路吼，人对你是安尼指指点点。所以人若咧红啊，出门吼，拢要戴墨镜，吼爱伪装，吼啊穿一件大衣，盖咧卖红印出来。因为认出来足麻烦的嘛，啊！但即摆人红了后吼，哇，无红了吼，嘛来惊咧。因为无红啊，惊在路顶吼。然后这个看来是以前的什么人，什么人？此一时彼一时啊。迄阵当你在穿的时候，呼风唤雨啦。在穿的时阵吼，嘿，去食一顿饭啦，5000块放在桌顶，要食啥家己去，拢唔免惊啦。等甲落片个时，落地安尼用甲要死去，用无50块。足些朋友拢捌经历过人生即个关山甲结果，经历过即种无同款经历个人，伊对人生我先来讲，伊会较失望，因为伊会看到人性内面迄、那个非常非常软弱现实的迄面。因为当一个人成功个时，大家人看到呢。哎呦，当诶，哦，你来呀、哦！啊，讲话拢甲你用破呀。人家你若无影响你个孙，看到你当作无看，无想要甲你讲话。人性就是安尼，真正、啊。当你咧成功个时阵，大家甲你当作朋友啊。落魄个时阵，人甲你当作是无熟悉人，甚至阁有一挂人个人性阁较可怕，叫做落井下石啊！落井下石。你都已经在市场嘛，佮佮你糟蹋。所以做人活在世间，那看到种物件吼，会转心灰意冷，转想要温顿方顶啊，无想要过来插世事啊。我有拄到种人，吼、哦，你家你讲话拢真消极，啊，你也讲两句来讲，啊，你唔知啦，啊，这故事介长啦，哦，人生我经过的代志真多啦，真多啦，咱一日听到怎样讲？这受伤也未好，所以你讲话是充满了那愤世嫉俗，
愤慨。伊咧讲话时阵，充满了对人生的种个灰心，对人生的种绝望，对人生的种个失望，吼，啊，真冷漠啊，无感情去啊，因为受伤害嘛。啊，咱两个本能就是安尼，我若受伤害，我门关起来嘛。你又敢那像一个人来丢插头，丢插头，因到门敢拍开无？伊唔敢拍开啊。丢插头呢，一个锁无够，两个锁，佮外面佮暗铁门，因丢插头丢到王惊着啊。咱人的心也是同款，我若一拜两拜逢伤害过，我本来正热情的人，去逢伤害过了，我要我唔敢，我唔敢，我看到人我会保留。哦，你有甲讲，咱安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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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听听的就好啦，我袂甲你当作真的啦。这个是受过伤害的人。啊，所以咱即摆的问题就是讲，到底人生啦吼，是有必要受这个考验嘛无？安尼到底好还是歹？那我的看法，我就你讲，做人的世间难免爱面对这个人生的考验，但是吼，会当闪，我的看法尽量闪。我就你讲，一个人活在世间会当保持跟那囡仔同款单纯的心，这是一种幸福。但是呐，不幸经历过一种代志，心捌受过伤啦，咱犹原应该真勇敢，爱抱着希望来面对未来。因为基督教强调就是信心、希望和真爱。无论你安怎样对这个世间有不满，你永远爱对明仔载有信心。你有信心，你才看得到希望。你若无信心、无希望，叫你去爱，你无快乐。所以人要活着有价值，要活着有快乐，就是一定爱对未来呢，爱有信心。虽然是的确有影啦，已经受过伤害啦，可能你会真绝望啦。哦，你的心迄种的苦，吼，真正无法度通形容的啦，吼、哦，迄种对人生的失望，因为太过现实去啊，太过现实去啊，所以这叫做人情的冷暖。这不管是多一个民族、多一个国家、多一个时代，拢同款有这种故事。所以做人来到世间，你爱会堪一烧，会堪一冷，我必须。足诚实、诚恳，甲大家分享这个观念。你若敢那会堪这热，未堪这冷，你会定真痛苦啊！所以，啥物叫做人情的冷暖啊？就是讲人情吼，伊毋是永远拢真热情啦，有当啊冷啦，啊有当啊烧啦，吼、哦。所以，你若拄到这个人情的这冷暖的代志吼，啊，你就看破，笑笑，卖伤计较。用这个冷暖，我常常会来讲，一个人若身体勇健吼。伊啊会堪一冷，啊伊会堪一热。身体哪里冷吼，颠倒病啊！一个人身体哪里冷吼，未堪一冷，佫未堪一热。哈哈，啊冷伊啊虚，啊热伊安尼体质真瘦哦，火气也真大。但是一个体质好的人，伊家己会调整呢。哦，我必须真正肯定讲，一个稳定的生活。对一个人的健康非常正面的影响，因为我的囡仔，我呢用强迫的方式，逼伊去就按逐天早起去游水去运动吼，我真正看到我的囡仔身体实在是有较好，真正有较好，因为天气有够冷，伊穿一领短的，哦你袂冷哦，袂呢，是安怎袂？伊的身体正用的时吼，伊对这个温度冷暖的感觉，伊无遮敏感，因为身体用嘛。哦、所以外面真冷哦，咱的皮肤哦会足自然，因为你身体好嘛。上帝做咱人的皮肤是安尼，外面哦那是冷，咱的皮上有一个皮肤，咱就是烧。所以你若看讲天气真冷，你摸一个人的手，你摸个拢啊冷起起，你就知影这样身体啦，身体虚啦，吼、哦，已经吼、哦，然后讲笑讲特别更一症啊啦，脚底手尾拢冷起起有无？你若无安尼，拢冷冷，拢无温度，安尼就是差不多啊啦，对不？一个人来个真健康，会走会跳，少年啊，吼、哦，嗯，那会冷，天气冷，所以你要摸伊的手，烧烧烧，这代表啥物？代表身体好，因为伊的身体好，伊的皮肤，伊的身体机能，当伊出去外面感受到这个天气的时阵，伊足短的时间，伊的身体足自然会转来调节啦，吼、哦。会来调整啊！啊，那即摆外面天气真热吼，啊，你讲哇，即种人天气热，我们要脱衫脱甲走无咯，伊要
天气热的时阵，伊足自然，伊若健康的身体，天气热的时阵，伊足自然会调整伊的温度，会较降低。就是讲，好的身体吼，会欠的热，会欠的冷，这叫做好的身体。伊足短的时间，天气变化，咱身体对着。啊，啥叫阿婆的身体？阿婆的身体就是叫做外面的天气在变化，咱拢对伊袂着啦。咱对袂着，咱的身体吼未赴调整啦，咱都要未调整嘞，都拢感冒去啊啦。这就是身体歹。啊，你讲我，你即马咧讲这要创啥？你即马在开咧上中医的课哟？唔是，我是要甲你讲，人情也是安尼。这个世间遮济人伫你的身躯边，你较有可能讲保证讲伫你的身躯边的人，拢是足健康的人。我唔是讲破病哦，我是讲个性的健康。心灵的健康，你唔敢保证嘛？吼、哦，讲无定你身躯边拢消人啊，啊你嘛无法度啊！你袂当摕杀虫剂甲喷落死吧，对不？你看咱历史上皇帝，皇帝安尼几落百个文武百官伫下面，敢每一个拢好人？你无法度啊！迄有人正好写文章的文官，咱叫做文胆嘛，文胆嘛，正好写文章啊，但是讲无定个性是坏胚子啊！一个将军真够带领军队小战，逐摆战逐摆赢，但是讲无定，这个人真贪心嘛？你听有无？哦，你即摆你袂当要求讲啊，每一个人都没有道德瑕疵，哦，又搁熬战争，啊，又搁人品搁好，又搁重视家庭，哦，啊，又搁安尼高义老实，吼、哦，太困难了啦！啊，你袂当要求讲我这个文官熬写文章，搁浪漫，对不？哦，啊个善体人意，啊个忠于婚姻，啊个熬过瘾啊，好可怜。咱一个皇帝，你下面的文武百官，你是用伊的专长，用伊的才能，但是伊个性歹，你鼻啊蒙蒙的，你也无法度，对不？你嘛是爱用啊。所以这历史的架势嘛，就是你无可能讲我身躯边拢种好人。无可能嘛！你讲我今公司请一个会计小姐，这个会计小姐哦，伊是足够足够算数的，这个会计能力真强。但是你讲叫伊讲卖，我别讲批评，啊，有一好无两好。有可能这个人都是真爱讲八卦，你嘛足无奈。你靠你可能要求讲，我一间公司几落十个人，甚至我员工几落百个，每一个人拢圣人，无迟到，无早退。上班真认真，人际关系好，吼、哦！你真正做你的大头梦啊，无可能嘛！咱这个世间就什么款人拢有，啊，什么款人拢有，就是讲有烧有冷，有人情拢有冷暖温度的变化，所以这袂要求真。咱就要求咱体质较健康嘞，咱家己心理较健康嘞，来面对这个物件啦。哦，今仔这个话题是介重要嘞，你若想无，你人生真痛苦。啊，你若听入耳，你若听得清楚。你人生你的改变，休困一下，等下了继续来讲。欢迎等来到三百节目，哦，人情冷暖，连上帝。伊嘛是都要面对呢。来，人生金融，上帝来到世间，圣经讲耶稣啦，因为想到以后的喜乐，伊就轻看即马别人对伊的侮辱，然后伊就上十字架，伊透过这个十字架的苦难，唔只坐伫上帝的大边，这可能讲啥？连上帝来世间。伊嘛是要接受这个人情冷暖的苦难、考验啊！所以吼、哦，如果啦，你若无法度接受人情有冷暖，你若无法度接受咱人都是会安呢？今日个你妈，今日你的敌人，讲明明仔变你的朋友，咱人都是安呢？你若无法度接受，你会真艰苦。真侪人人生的痛苦，唔是因为人情冷暖的苦，是伊无法度接受，是伊感觉这样的太现实、太恶心了啦。
一想到呢，伊会足生气啦。哦，但是这款人吼，你跟自己过不去嘛？因为我老三讲过啊嘛，你活伫世间一样米饲百样人，世间人百百种，你靠了可能讲我无能行到倒位，伫阮兜拢拄着好人，我去校啊拄着好人，我上班啊拄着好人，我规身我规世人身躯边人拢好人，无可能啦，无可能啦。咱伫这个社会的走走，难免奇奇怪怪、形形色色的人，在咱的身躯边出出入入，这种太正常了啊！所以哦，你若有一个健康的心态、健康的心理素质，你就自然有能力，通来调整面对你身躯边一挂小人。哦，一个巴结的，啊，一挂这啰吼，目睭生在窗仔顶，无在咧插人诶，啊，是这种势利眼，哦，啊，这个墙头草，什么款人拢有啦，真正什么款人都有，你若看会清楚，笑笑啊过，安尼就好啦，哦，你若只要你家己的心是健康，你的个性是健康，这些问题吼，未对你造成困扰，所以你唔免惊，哦。啊！咱现在会困扰，世间哪有这种人？啊，骗笑啊！本来就这种人，现在世间无这种人。我死嘛，就我冇看过这种人。那时你家己把酒说，你冇看过这种人。这种人早就存在啊，唔是今日你看到伊才来呢。你也未看到这种人，就已经伫啊，人伫这间公司上班上至三十档啊啦。那是今日起后你看到你真面目尔啦。你是咧气啥话啦？哦，听到什么话啦？唔免阁再去啊啦！哦，当然你若拄到种人，真正咱叫做未甘去啦。但是，请你今仔日伫看这个节目时，你静心甲想一下，世间敢有可能拢种好人？世间敢有可能卖有这种人？都无可能。咱唔忙卖有这种人，我见有种人卖我拄到嘛？我嘛知都无可能，都已经拄到啊。你也讲一句话，就代表你拄到啊！啊，拄到都无多多啊接受啊。所以吼、哦，大部分这种人吼、哦，会晓得咧埋怨什么人情冷暖啦、世事无情啦、啊什么什么啊，落尾啊愤世嫉俗。大部分拢是因为咱家己内面有一个完美主义，咱未当接受，咱无啊多去了解别人，可能是伊的人生过去有一挂，咱讲伤害是讲一挂吼、哦、较无完满的所在。造成伊今仔日的个性，伊爱批评；造成这种人，我爱伫背后讲讲人的歹话；造成这种人双面人；造成这种人不知足；造成这种人自卑；造成这种人骄傲；造成这种人吼足够嫉妒；造成这种人未堪要看人好。这都是咱身躯边的人嘛。啊，现在这些人来好吃懒做，无负责任；啊，这些人来讲一支嘴尔，做代志拢无行动力。啊，这拢是伊的过去嘛？你想讲伊爱安尼哦？迄都是伊的过去所造成的嘛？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嘛？一个人来遮贫惰，怎么那么摆烂？一个人来安尼遮尔啊嗨？这拢跟伊的过去有关系。这绝对唔是你一时三刻叫来骂了伊就改变的，无遮简单。你这点你若想有，你若对人性，知影讲咱人都是罪人。你看到伊嘴脸，看到伊看到那副嘴脸，什么头壳黏起来，哦，这个情绪真真实也真健康。但是吼、哦，一日你就会过去啊，吼、哦，几分钟了，你就调解啊，你就调节过啊啦，哦，你就调整好啊。这是我咧讲健康的体质，健康的体质不是袂冷，一出来就讲哦。真啊冷，但是吼、哦，小可适应一下啊，就好啊。哦，迄受水的人有无？迄陈勇啊，哇、哦，够佩服啊！迄水冷冷，伊讲我你袂冷红会啊。咱拄跳落会冷啊，但是咱小可受一下吼，啊凉伊就袂冷啊。迄就是身体好嘛，就是讲我有感觉冷嘛，但是吼、哦，这个冷无对我造成困扰嘛，因为凉伊等下我就好啊嘛。所以健康的心理就是讲，吼、哦，这种人我足讨厌的啦。但是吼、哦，讨厌一时啊，你真紧你就过去啊。唔是讲办公室嘅代志，等一厝也搁咧讲，甲恁某讲，
讲煞了，明仔载佫甲头家讲，佫来佫甲教会这个牧师讲，同一件代志讲了七遍八遍安尼，安尼真正已经不是别人的问题啊，安尼是你的问题啦，对不？这个物件奈袂调整一，你太家己拢无法度通来适应，身体太虚去啊。哦，所以这个观念引导大家，哦，来接受咱这个世间人情的冷暖。啊，这么时间到这，后一集请继续收看老三的节目，多谢。欢迎收看无讲未爽快单元，因为这个社会乱象真多，所以咱无讲呢足未爽快哦。每一个人拢爱纳税哦，所以我唔知道观众朋友你捌想过讲，我到底是不是尽到我一个国民应该尽的义务无啦？哦，还是你根本你有讲缴税、逃税哦、逃漏税啦，哦，讲逃税，你家己都唔知道。来，今日呢，针对这个问题啊，老三来请咱会计师，咱林会计师，甲大家做伙来谈这个话题。来，对大家请安一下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平安，我是林隆昌林会计师。是，来会计师来，赶紧你甲大家小可分享一下吼，因为足侪朋友拢唔知道，讲我什么叫做节税哦，节税啊，甲什么叫做逃税哦，逃税，这是差在倒位啊？节税吼是用合法的方式吼来减少税负，这是政府合温准的哈，温准合法的方式，啊那逃税就是用无合法的方式。哦，是讲一个用另一关，一个用另一关，对不对？对，比如讲，这个你若讲无开发票，你做生意无开发票，你就无交这个营业税，无交营业税，所得税嘛未报，所以这就是逃税。逃税但是我对我做生意的人来讲，我今日讲我卖一万块好啊，我卖你的时阵，我若卖开发票，安尼我敢真正有赚到，我这我无啥了解。我若卖开发票，我是不是赚较济？是会向？哎呀，你那个营业税5%，你若无开吼，100块你就减交5%的税。所以现在有人讲啊，无你敢要开，我拢会问嘛。系啊。咱只讲实在，本来就是你买物件，拢会问讲敢要开发票。我当下咧唔知咧讲，敢有差？那有人真正足侪人唔知，讲啊无差，我要开唔开随在你。其实这对这白人有差对无？有啊。伊无开伊会当减5%营业税。哦。啊，这赚5块就对啦。啊，这5%营业税。靠了你100块赚的所得税，你嘛未报。比如讲，你若100块内底未掉，赚20块，对。啊，你发票无开，减5块，啊，这个20块本来佫交25%的所得税，你嘛走去。我说是中间两条嘞。两条嘿，营业税甲所得税拢走去安尼。莫怪人话人讲的不爱开发票，就是唔是干发票的钱呢。一个另外一条，所得税，所得税，我卖这个物件，我唔是讲我卖100块赚100，因为我卖你100，可能我赚20嘛。系啊系啊。但是我除了咱两个人有在做生意，吼，即个扣税，佮再来我有赚到，迄买佮另外交税。对对对。莫怪人咧讲中华民国万万岁。税是足济的对唔？足济款呢？足济款呢？所以莫怪人诶，莫怪有人要偷漏税。因为是真正增加伊的收入就对啦。对啊对啊。减少支出就是增加收入。但是如果我个人我若无做生意，都无这个问题啊嘛。个人咧节税嘛是有机会啊，你讲你用合法的方式来节税，比如讲你投资股票对吧？对。你用个人的名义直接去投资，对。你的配当拢一定要扣税。是。但是你若开一间投资公司再去投资股票。你迄配当哈，就变哈降税安尼。我一个人我也当开投资公司哦。会使啊。安尼哦。这合法的啊。啊。头前无开发票，这漏税哈，这是违法的。这违法的啊。逃税。对。咱若讲吼，要咱用合法正常的方式。是。吼，来规划哈，来规划哈，咱征税钱哦都节税，啊，这是合法的。所以像你教练咧讲，恁台湾有咧做股票的朋友是足多呢。所以我若投资，当然你若讲几十万，迄都唔免啦吼。但是我若金额较大的时阵，金额较大的时阵，我会当家己去成立，我一个人会当开一间投资公司，会当安尼样。会使啊。一个直播。你后盖会当较节税啊？因为我若个人去买股票，若配股，一定要扣税。爱扣税嘛？上管到40%。安尼，坦坦拢叫政府扣去啊！100块交40%的所得相关啦。真的哦。但是你若开投资公司，可能让降低上少降1/4啦。所以咱啊观众朋友，你若讲本身啊投资股票的市场啦，做了大，做了未歹，
这点咪当考虑，我真正我也唔知这种物件，我相信足侪观众朋友拢唔知，像这就是叫做节税。对对对，这合法嘞，对对，合法嘞。嗯，还有什么其他的节税？你也小可简单分享一下。一般为人这个哈，就是讲另外一个名词叫做避税啦。咱先头阵哈，这个但是避税是合法嘞。避税是完了违法的啦。哦，好，咱头阵有两个名词的，一个逃税、节税啊，节税是合法啊，逃税哈是迄条做违法的嘛。是啊，但是比如讲，另外一个叫做避税、避税。好，安尼哦。就是讲哦，我好像原来咧设公司，但是譬如讲我为国外转来投资，其实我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对吧？对。但是我替国外设一间公司，用我的名去设，搁转来，安尼即嘛有一个迄个降低税负的效果。但是因为我唔是外国人嘛，哦，嘿，我。假一个就对了。去外国设一间公司，才回来台湾投资。那叫做假外资。嘿，假外资，对对对。啊，原来就是安尼哦。啊，这降低税负啦，哈，降低。但是这是讲我没有这个身份，啊，我假呀做有这个身份安尼。啊，是是，安尼咱今日去透过会计师咧谈到，即马大家知影哦，吼，原来这个税问题是这么样复杂。咱搁再来阵要请会计师将来要甲大家讲。讲你个人变啊节税，无开公司嘛会当节税。你若想要怎样变啊节税，会记得后一集继续收看老三的节目。多谢，多谢，回结束。谢谢。